用哈佛的构想去讲的，可是哈佛是不可以拍的，所以它通常都是在外面，它不能在教室，所以它只能在它外面。然后 MIT 比较好玩的地方是它有很多建筑是很酷的，就是比较现代风格的建筑。然后我再贴上去给你们看，然后它。